贵果里面都有料。贵果里，哦，好棒，很好吃。先吃那个葱的好了。葱的好了，啊，那先吃葱的。因为我发现台湾在台湾的很多面包店卖这样子的面包，韩国几乎没有这样的哦，青葱面包。嗯，有那个披萨面包的味道，一点点，那就咸咸的，嗯，咸咸的，嗯，就是真的是咸咸的味道。你知道韩国哪一两个三四个就超过100块，也不是100块，250，哪几个就超过200块的这样。台湾蛋糕跟韩国不太一样，最大的差异就是中间有布丁，台湾就是有内馅嘛。嗯，有，韩国是通常只会巧克力，巧克力或者是水果，草莓就草莓。巧克力没有用。好，还有芋头。韩国没有芋头蛋糕，我真的很想介绍给韩国的朋友们，想给他们吃台湾的芋头蛋糕，因为好好吃。韩国只有 cheesecake 有，韩国只有那个提拉米苏，提拉米苏也有，韩国只有地瓜蛋糕而已。哇，嗯，地瓜，台湾有地瓜蛋糕吗？有，有，可是很少，很少。韩国是大部分是地瓜或是南瓜。地瓜比较多，它下面有地瓜粉，然后里面是有地瓜的汤，好像地瓜的呢。下一个是因为刚才我们讲到地瓜，所以我们吃看看地瓜吐司。它里面那就是地瓜，没有写，不过这应该不错啊。这一间蛮不错呢，嗯，它不会很甜。好吃，大概几年前在韩国有很多，台湾也有，应该有那个吐司专门店吧，专门贩卖，嗯，卖吐司的，里面有各种各样的吐司，吐司系列啊，嗯，吐司系列几年前就是很流行了，吐司专卖店，然后他们里面有卖吐司，地瓜吐司、巧克力吐司、起司吐司。好像我吃过那个南瓜吐司啊，好吃吧，南瓜好吃呢。重点是那个吐司店很便宜又好吃。一条多少钱？我记得这样一块一块，大概台币80、70，很便宜的时候是60。我觉得我一直想这个系列的理由是因为真的很便宜。之前有一个那个朋友说，他之前在韩国留学的时候，因为他是在台湾长大的，然后他比较习惯吃吐司嘛，就是当早餐吃。我因为他去韩国就发现韩国的面包不便宜，然后他几天买一块吐司，然后吃几天这样，拿几个就超过200、300这样。而且他是学生，那个时候20几岁而已，没有钱。下一个吃什么？下一个。这是我挑的，我为什么挑了这个面包呢？是因为在韩国有一模一样的面包，传统市场也有卖，很多很多很多。金针菇有吃哦？哦哦哦，好像是，好像是。好，那我吃看看这个，嗯，健康的味道，好吃。为了吃幸福。面包这我记得台币大概30还是40，蛮便宜的。下一个是贝果，贝果好吃，我超喜欢方师傅的贝果汤。很 Q 吗？很 Q， 而且它里面有蓝莓。这样，哇，好甜哦！那里面还有70块呢。有一些韩国人是这个可以当午餐、早餐、晚餐吃。韩国的贝果是中间什么都没有，就是跟原味一样，因为它直接吃的话也其实没什么味道嘛。切一半，然后中间插涂起司，涂果酱，嗯，果酱或是起司，
这样比较好吃。不过我来台湾之后发现，贝果里面都有料哦，好棒，很好吃。我上一次我印象最深的就是草莓，我觉得草莓的最好吃，它里面有草莓酱吗？所以不用另外买果酱，真的很棒，很好吃，超赞，这可以加热吃，可以烤了，更好吃，真的。那我去看看喽。嗯，哇，这个起司的也很好吃。对啊，它里面有起司块啊。嗯，哎，你起司贝果也很好吃，那个才是可以加热吃的，真的很好吃。Cheese bagel， 超赞的。还有，再来吃那个旁边那个咸的那个。那个真的，我从来没吃过这个。진짜맛있어진짜真的吗有一软的芋泥밖에那我吃看看好像在很多地方卖这个面包是不是嗯哇那个진짜맛있다嗯진짜맛있다嗯진짜맛있어嗯好吃吗嗯이거제일맛있어什么味道幸福的味道哦我觉得台湾特别是做那个咸甜咸甜的很厉害真的好吃哦咸甜真的真的当然台湾跟韩国的物价不太一样所以也不能说韩国的更贵台湾的更便宜这样跟韩国比起来应该比较便宜嗯嗯嗯嗯因为台湾人也蛮喜欢吃面包嘛所以晚点大概晚上七点八点去就好吃的已经没了是不是下一个里面有巧克力啊！哦，真的有巧克力，대박！嗯，대박이다！아니진짜대박이라니까！它里面有巧克力，嗯，幸福的味道，哇，很甜呢！体验一下了台湾的各种各样的面包，是因为。我真的从之前一直想介绍台湾的面包真的还有蛋糕我今天没有准备蛋糕下一次找我吃嗯，所以我今天的影片大概是这样今天是介绍了台湾的各种各样的面包大家是喜欢吃什么样的面包呢好